一个叱咤风云但却又失意一生的男人，一个温柔多情但却又深藏心机的女人，五位大清开国史上最为强势的男人和女人，在他们之间将上演一场怎样的刀光剑影、爱恨情仇？纪连海老师为您讲述《正说清朝二十四神之多尔衮》，五月连续播出。公元1612年冬，多尔衮在努尔哈赤征战四方的漫天烽火中降生。已经53岁的努尔哈赤，对于他的这个第14个儿子是宠爱有加，但他并不知道，恰恰就是这个儿子，在自己死后的许多年里，始终无法登上大清王朝皇帝的宝座，也恰恰就是这个儿子，竟然完成了努尔哈赤一生都没有能够实现的梦想。那就是逐鹿中原，定鼎北京。那么多尔衮作为努尔哈赤的亲生儿子，一生兵权在握，征战无数，为大清王朝日后统一中国立下了汗马功劳，但他为何却始终无法登上至高无上的皇帝宝座呢？我们也难以想象，这个所向披靡的强势人物，在他39年的短暂人生中，竟然有着五大失败。那么在他显赫的战功之下，究竟隐藏着怎样的苦痛呢？还有历史上一直流传着他与皇太极妻子孝庄不清不楚的特殊关系，究竟是真是假呢？当年他们之间究竟又发生过怎样的爱恨情仇呢？今天北京师范大学第二附属中学高级教师纪连海将与我们一同回到那个金戈铁马的峥嵘岁月，认识那个历史上真实的多尔衮，一起分享他的光荣与苦痛。百家讲坛正在播出。提起多尔衮和孝庄皇太后呢，人们都在问多尔衮和孝庄皇太后之间到底是什么关系呢？那孝庄皇太后她后来到底嫁没嫁给多尔衮呢？这也就成为清宫四大谜案之一。那关于这个问题呢，史学界有三种观点。第一种观点，孝庄皇太后没有下嫁给多尔衮，他们之间什么关系也没有。第二种呢，是她下嫁给了多尔衮。第三种观点是她虽然没有下嫁给多尔衮，但是他们之间是一种情人关系。那随着后边我们问题的展开，我们会一一揭开这些谜底。我还听到过许许多多的说法，最常见的一种说法是什么呢？说的是孝庄皇太后这个人呢，长得非常漂亮，说她呀是号称满蒙第一美女，这里的满是满洲人，哎，也就是我们今天所说的满族，这里的蒙指的是蒙古族，说她是满蒙第一美女。而多尔衮呢，也号称叫满洲第一俊男。而且还有一种说法，说他们两个人之间呀是发小，哎，从小相识，可谓是哎儿时的玩伴，也就是我们通常所说的青梅竹马。他们两个人之间是这样的一种关系吗？这许多的说法让我们已经有些难以判断了。且不说历史学家的三种观点，就是小说电视剧里关于多尔衮和孝庄的说法也是五花八门。他们之间到底有没有特殊的关系？难道就没有一个真实而准确的说法？
我们这里呢还要从多尔衮和孝庄皇太后的出生谈起。我们首先来隆重地推出我们今天内容的主角，也就是什么呢？多尔衮。我们首先来给大家介绍一下多尔衮的出生。在多尔衮出生之前，我们介绍一下他的家世。多尔衮的父亲，他是努尔哈赤。努尔哈赤这个人我们了解，他出生于1559年，从1583年他以13副铠甲起兵，到1615年建立八旗制度，1616年正式建立后金政权。他建立这个政权呀就叫金，但是历史上称之为后金。为什么呢？我们后面再给大家揭示。多尔衮的母亲呢是努尔哈赤的妻子之一。努尔哈赤一生呢有16个妻子，多尔衮的母亲是努尔哈赤的最喜欢的一个妃子，她姓乌拉那拉氏。说起多尔衮的母亲乌拉那拉氏，她与努尔哈赤的婚姻是一桩政治婚姻，他们之间可没有自由恋爱，哎，也不是从小相许的。说起他们两个人的结合呀，那还得说到1602年。1602年这一年呢，乌拉那拉氏他所在的部落也是满洲人中的一个部落，叫乌拉部，与努尔哈赤所在的建州女真打起来了。结果这场战争的结果是乌拉部战败，努尔哈赤这个部落取胜。乌拉部没有办法，乌拉部的贝勒最后只能把自己的女儿许配给努尔哈赤为妻，这样乌拉那拉氏呢就嫁给了努尔哈赤。那多尔衮的母亲呢，她本人叫阿巴亥，嫁给努尔哈赤以后她还挺争气，一连串的呢给努尔哈赤生了3个儿子。我们知道努尔哈赤本人呢他有16个妻子，16个妻子呢一共给他生了16个儿子和8个女儿。而乌拉那拉阿巴亥呢，他一个人就为努尔哈赤生下了3个儿子。这个多尔衮呢是他为努尔哈赤生的2儿子。多尔衮上面有一个哥哥阿济格，他的下面有一个弟弟叫多铎。哎，多铎这个人你要记住，后面我们会经常用到。他和多尔衮相差2岁，两个人的关系可谓是非常密切。爱新觉罗多尔衮，那他是大清朝，哎，他的创始人努尔哈赤的儿子。爱新是一个姓，哎，他在满洲人的语言里呢就是金的意思，觉罗就是我们汉语的姓的意思。多尔衮这个词是什么意思？他在满洲人的语言里专门指一种凶猛的动物，这个动物生长在北方，寒冷的北方，熊。所以如果人们要说爱新觉罗多尔衮加在一块儿，翻译成我们现代汉语是什么意思？姓金名熊，就是这么个意思。这是我们介绍的多尔衮他的姓名。多尔衮本人出生于1612年的11月17号，这我说的是公历。哎，他死于呢1651年的年初。多尔衮这个人的一生很有意思，他的一生呢是谜一样的一生。我们为什么这么说呢？我们稍事休息一下，一会儿之后我们再来讲解。多尔衮在我们的印象里一贯都是显赫而无往不胜的，但在节目开始的时候我们却听到他的人生竟然有着5大失败，这可让我们有点难以想象。我们倒想问问纪连海先生，一个长胜的英雄怎么会有5大失败呢？如此之多的失败又该从何谈起？
多尔衮是大清朝创始人努尔哈赤的儿子。在努尔哈赤死了以后，他的同父异母的哥哥皇太极继位。皇太极死了以后，皇太极的儿子爱新觉罗福临继位，多尔衮就成为摄政王。在爱新觉罗福临继位的前八年，也就是顺治皇帝的前八年呢，那么多尔衮实际上是大清朝的摄政王，真正意义上的摄政王。他从1643年开始摄政，我们注意这个时间，到1644年清军入关，迅速统治了整个中国。所以他不但是大清朝的摄政王，更重要的就是在他摄政时期，大清朝完成了对中国绝大多数领土的占领。就是这样的一个人，一个英雄的人物，他的人生经历可是非常的不平凡的。我们来看这样一组数字，崇德八年，崇德八年也就是皇太极当皇帝的最后一年，1643年，多尔衮担任了辅政和寿睿亲王。顺治元年，也就是1644年，他担任了叔父摄政王。顺治二年，也就是1645年，他担任了皇叔父摄政王，加了一个字，皇叔父摄政。顺治五年11月，他担任的官职是什么呢？又少了一个字，皇父摄政王。这是1648年。等到了顺治七年12月25日，这个时候已经到了公历的1651年年初了，也就是说多尔衮刚刚去世的时候，他的职位又发生了变化。清朝的皇帝顺治皇帝上给他一个17个字的谥号，这17个字是这是追封的啊，毛德修远广业定公安民立正义皇帝。我们要注意这17个字的封号最后两个字是皇帝，他死后被追谥为皇帝，是皇帝就要有庙号，在家里的庙里头供着的庙号，庙号成宗，成者得天下，得天下者是为成。看来此时的多尔衮死的时候已经到了他人生中最辉煌的时候。关于这一点呢，我提醒大家几句。一，就是关于皇帝的庙号、谥号和年号，这里呢我们先不给大家介绍，后面我们再来介绍。第二呢，就是提醒一个，一般皇帝的谥号，死后皇帝和皇后的谥号加上皇帝加上皇后两个字，都应该是由19个字组成的。但是您仔细听，我刚才说的多尔衮那个前前后后他是17个字的谥号，也就是说他没有当上真皇帝，是假皇帝，是摄政王，是死后追封的。但是他这个皇帝之位啊，仅仅待了2个月的时间，不足2个月。在顺治八年，也就是1651年，
二月，顺治皇帝断然下令将多尔衮削爵，撤庙饷，罢谥号，处宗室，及财产入宫。什么意思呢？削爵，削去他生前的所有的爵位，也就是什么睿亲王或者是皇父摄政王、皇叔父摄政王这一系列的爵位一概罢免，没有过。什么叫撤庙饷呢？庙就是那个庙号，成宗庙号成宗啊，饷在庙里头供着，把他的供牌撤掉，而且他再也不允许管他叫做成宗了。还有罢谥号，这十七个字一个也不留给他，他什么都不是。紧接着还有一个，就是集财产入宫，说的是他们家所有的财产充公。这还没完，还有一个处宗室。处宗室是什么意思？把他的后代从爱新觉罗家族中清除出去，成为一个草民。这还没有结束，在乾隆43年，也就是1777年的时候，在多尔衮去世127年以后，乾隆皇帝终于发布长篇上谕，为多尔衮本人平反昭雪，追认谥号为忠，恢复他的睿亲王的爵位，所以人称多尔衮为睿忠亲王。我们可以看到，我们刚才说的某年他什么爵位，某年什么爵位，这里面您要是仔细听，回去认真研究，您就可以发现这里面有几个天大的秘密隐藏在其中。他生前极尽荣华富贵，正是在他的领导之下，他担任摄政王时期，他进军中原，使得大清朝走向全中国，没有他便没有大清朝向中国广大的领土挺进，他应该就是一个成功的人。但是到了我这里，我却总结出来了他的五大失败。第一大失败，就是两次争夺大清朝的最高统治权，他的失败。第一次，1626年，他争夺后金的汗位失败。与他的同父异母的哥哥皇太极争夺汗位时，第二次是17年以后，1643年，他与皇太极的长子豪格争夺大清朝的地位失败。这两个失败，我们给他归纳为一个失败。两次争夺最高统治权失败，您说他失败吧？那么大的本事的一个人，两次都非常有机会，绝对优势啊，就应该他当大汗，就应该他当皇帝，但是两次机会都被他错过去了，你能说不是失败？第二，企图完成中国的统一大业失败，两次争夺最高统治权都没得手，最后自己没办法，只能做了摄政王。他满心想在他摄政的8年里完成统一中国的任务，但是终他去世，他也没有看到中国统一在满洲人的旗帜之下，统一在他的旗帜之下，搁别人早就完成统一了，您说不是失败？第三大失败，与孝庄皇太后的关系失败，到死我们都说不清楚
你到底是有关系没关系。关于这个方面的失败，我们今后再来给大家解释。第四大失败，不孝有三，无后为大失败。人所共知啊，多尔衮十个妻妾，妻妾十人，一共给他留下了多少儿女呢？一个女儿，只有一个女儿。在中国，传统的中国，一个不孝有三，无后为大的社会里，拥有十个妻妾的多尔衮居然没留下一个儿子，您说能不失败？由此我们就得出了他的第五大失败，他非常喜欢顺治皇帝啊，非常喜欢爱新觉罗福临啊，视如己出的一个人。结果他在他死后仅仅不到两个月的时间内，他非常疼爱他自己的侄子顺治皇帝，下令将他削爵撤庙享，罢谥号处宗室及财产入宫。您说这是不是失败？这是他的第五大失败，死后最后的结局失败。关于多尔衮他的五大失败，其原因、经过及结果，随着我们后面问题的展开，我们还会一一谈到。不过要请诸位耐心一点。那谈完了多尔衮他的出生，现在我们应该把眼光放到孝庄皇太后这里了。那孝庄皇太后是怎么样出生的呢？她的情况是如何的呢？他们是什么时候认识的呢？我们先来稍事休息一下，一会儿再讲。刚才我们沉浸在多尔衮的五大失败中，在叹息之余，我们很想知道这样的五大失败究竟是为什么。不过且慢，多尔衮生命中那个特殊的女人孝庄此刻一直隐藏在幕后，有关她的身世对于我们来说依然还是一个谜。那么这个孝庄究竟从何而来呢？说起来，孝庄皇太后她可不是满洲人，也不是汉族人，她是蒙古族人，出身于蒙古族的科尔沁部。提起蒙古人，我们大家都不陌生。蒙古族啊，在公元十三世纪初年的时候，蒙古族的民族英雄，我们前面给大家介绍过啊，蒙古族的民族英雄成吉思汗，他的名字叫铁木真，他建立了蒙古政权，统一了蒙古草原。后来又是成吉思汗的孙子忽必烈，他占领了整个中国，建立了元朝。1368年，元朝被明洪武帝朱元璋所代替。元朝灭亡之后，很快蒙古人一分为三，活跃在今天内蒙古地区的是漠南蒙古，活跃在今天外蒙古地区的是漠北蒙古，活跃在今天甘肃、青海、新疆等地区的是漠西蒙古。每一个大的蒙古部落下面又分成很多很多小的部落。那我们刚才所说的科尔沁蒙古就属于漠南蒙古的一支。孝庄皇太后便出生在漠南蒙古的家族里。说起漠南蒙古科尔沁部，那他和建州女真和多尔衮他们家所在的建州女真呢，那关系可是非常密切。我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在所有的蒙古各部落中，科尔沁部是最早归顺
建州女真。她要不归顺，这孝庄皇太后怎么嫁给皇太极呀？所以她是最早归顺。说起来呀，这两个部落呀，此前在孝庄皇太后出生之前，长期以来一直是对手，一直是打仗，互相之间掐，谁也不服谁，经常作战。最著名的一次是1593年那一次，哎，这个科尔沁蒙古联合蒙古部落中的三部，又联合这个建州女真中的两部，还联合海西女真中的四个部落，一共是九个部落呀，30,000人会攻努尔哈赤。结果努尔哈赤将这九部联军打败，努尔哈赤取得了巨大的胜利。此后1594年，当时科尔沁的蒙古，他的首领，蒙古人的首领称台吉，知道自己败了，一看九部联军打不过人家，赶忙给人家送礼。送了多少礼呢？送了100匹马，送了10匹骆驼，急急忙忙自己亲自押运送给努尔哈赤。结果努尔哈赤礼物收下了，人驱逐，你送给我的东西我要了，你人给我走人，咱们继续在战场上交兵，我不把你打服了不行的。所以双方异地再战，紧接着从1597年到1610年这前后14年之间，双方大战了3个回合。这3个回合我们人所共知的努尔哈赤英雄般的人物3次战败，3次被科尔沁部打败。就在这个时候，时间就到了1612年，随着多尔衮的出生，随着孝庄皇太后的出生，哎，建州女真和我们所说的科尔沁部关系迅速的就好转了。难道真的是随着他们两个人的出生，两个部落好转了，还是有其他的什么原因呢？这中间是偶然还是必然呢？我们来看看1612年的多尔衮。1612年是一个关键的一年，对于建州女真，对于努尔哈赤，还是对于科尔沁蒙古，都是非常关键的一年。这一年努尔哈赤是可谓是双喜临门。说双喜临门，第一喜，这一年的冬天11月17号，他添了自己的第14个儿子，也就是多尔衮。这一年的第二件喜事，还是在这一年，还是在秋冬之际，努尔哈赤遣使前赴蒙古科尔沁部，哎，到那儿干什么呢？求婚呢？他派人替他求婚。求谁呢？求科尔沁部的台吉明安的女儿，哎，要求啊把明安的女儿下嫁给他。人家明安的女儿啊早就有主了，早就准备下嫁给别人了。结果在这个时期，明安一听努尔哈赤来了，哦，他要把我的女儿嫁给他，行，立即把原来那婚约撕毁，我亲自送给他结婚。1612年这一年呢，努尔哈赤又结婚了，所以这一年，哎，又添儿子又娶媳妇，所以我们说他是双喜临门。多尔衮刚一出生，两个部落他关系就好了，什么原因呢？其实跟多尔衮呢一点关系都没有。我们可能听惯了努尔哈赤长期以来带兵打仗啊，攻无不克，战无不胜，如坚不摧。但是我们可以看到，从1597年
到1610年，14年间，努尔哈赤面对着科尔沁蒙古三次作战，无一胜绩，全都以失败而告结束。这个时候的努尔哈赤，他必须得去想一想，什么原因造成了我连战皆败。他思来想去，他非常清楚，一方面是自己长期作战，士兵厌战；另外一方面，树敌过多。这样长此以往，建州女真非毁在我努尔哈赤的手里。所以他改变了政策，开始采取什么？哎，怀柔政策，拉一派打一派。他就想到，哎，哪派我最是我的大敌呢？我得先拉他，将来这波再说。我得先消灭那些个弱旅，最横的当时就是科尔沁部，所以他马上，哎，就向科尔沁部求婚。这是他首先做出了这种表示友好的举动。那我们回过头来再说，蒙古科尔沁部。科尔沁部是蒙古部落中最厉害的一个部落吗？不是。所以在这个时期，哎，科尔沁部他也有一个想法，不成，我呀，我还是保存实力吧，我还是老老实实的，别得罪人了。所以这样双方可谓是一拍即合。哎，只是巧的是啊，他们这个友好刚刚表示友好，恰恰这个时间就是什么呢？多尔衮的出生和孝庄皇太后的出生。科尔沁部与努尔哈赤停止了战争，多尔衮与孝庄的距离似乎又近了一步，但是科尔沁部里有无数的女人，为什么偏偏就是这个孝庄与大清王朝的几任皇帝以及多尔衮发生了密切的关系？这个孝庄究竟何许人也？我们回过头来说孝庄皇太后。孝庄皇太后本人啊，她出生于1613年的3月28日，她死于1687年，一生活了74岁多，按虚岁呢叫75岁。她本人呢，原来是蒙古科尔沁部的一个首领啊，贝勒。哎，科尔沁部的一个首领塞桑的女儿，她在他们家行二，她有一个姐姐，她这个姐姐呀叫海兰珠。她在1625年，也就是她周岁12岁的时候呢，嫁给了皇太极为妃。哎，那阵儿叫侧夫晋，哎，就是福晋这个词。在满语里不应该这么读，应该读的是夫晋，为侧夫晋，也就是侧妃、妾的意思啊。她嫁给皇太极为妃以后，曾经辅佐皇太极，辅佐皇太极的儿子顺治，哎，也就是爱新觉罗福临，还辅佐皇太极的孙子康熙皇帝，也就是爱新觉罗玄烨。他前后辅佐了三代帝王，所以呢，他活着的时候是侧夫晋，是皇太极五个妃子当中位居第五的。五个妃子，他是位居最后的那一个。但是呢，由于他的儿子、他的孙子当了皇帝，逐渐的呢，他的身份也日渐提高，这也叫子以母以子贵吧。所以呢，他活着，他死了以后，他的称谓是一再的上涨，他的谥号也是一再的变化。最后等到了康熙、雍正、乾隆，等到乾隆年间，他的谥号19个字。
他的这十九个字的谥号啊很长啊，叫孝庄仁宣成献公义智德纯辉义天启圣文皇后，简称孝庄文皇后，再简称孝庄，再简称庄妃。哎，这就是他的这个词的由来。看过一个电视剧，电视剧上这个孝庄皇太后张嘴就说我孝庄，这个是不太可能出现的。你活着的时候就知道死了上什么称号，这个孝庄这个词最起码他也得在1687年以后才出现吧。我们称他为庄妃都不对，庄妃只不过是大家都称之为庄妃，关于到底应该称呼他为什么呢，我们还得讲孝庄皇太后这个人他到底姓甚名谁呀。哎，说起孝庄皇太后啊，她的姓氏我们在正说和珅里可给大家介绍过，她姓博尔济吉特氏，这咱们前面可讲过，说博尔济吉特氏呢他本人是成吉思汗的直系后代。成吉思汗姓什么？姓博尔赤金，博尔赤金氏。博尔赤金的意思是什么？蒙古语的意思是什么？蓝眼睛的人呢。也就是说，哎，这个博尔赤金氏成吉思汗他本人怎么样？有高加索血统，有欧洲人的血统，他的眼睛是蓝的。后来这个部落才逐渐的改称叫博尔济吉特氏。那孝庄皇太后他本人姓氏我们搞清楚了，哎，而且这个博尔济吉特氏是蓝眼睛的人的意思，他叫什么名字呢？他的名字啊原本应该叫布木布泰，这是汉语啦，写的汉语啦，要是叫蒙语那就快了啊，布木布泰。哎，这个布木布泰是什么意思呢？我查了一下，现在咱们蒙族人学的语言文字里面没这个词，我专门打听了很多人，布木布泰在现在的蒙文里面没有，它是很古老的蒙文，比我们通常所专业所说的老蒙文还要老。蒙古族人使用文字可是有很悠久的历史的，最早是藏族人848给蒙古族人创立的文字。比老蒙文还老的这个布木布泰它的原意应该是什么呢？最后我是翻阅了很多资料得出的一个结论呢，它是一个叫高贵的人的意思。哎，布木布泰本身它的意思是天降贵人。为什么叫这么一个名字啊？其实说起来也很简单，他们家生了一个大女儿叫海兰珠，又生了一个二女儿叫什么名字呢？正好这个时候碰上一个僧人，这僧人说我给你算算命吧，结果算命的结果说这个人呢富贵，有富贵命。哎，这家就特高兴，所以给他起名叫天降贵人。那天降贵人，有的观众就说了，不对，电视里面管他叫大玉儿啊，这大玉儿是真的是假的呀？这个词是怎么来的呢？还有一个问题，您说半天也没说多尔衮是不是满洲第一俊男呀？那他到底这孝庄是满蒙第一美女吗？他们两个人是否是自幼相识青梅竹马的关系吗？
关于这些问题，我们下次再讲。她不仅嫁给了大清王朝的第二位皇帝皇太极，而且她也深深地吸引了兵权在握、战功显赫的多尔衮。她究竟是怎样的女人，竟然可以征服如此之多强势的男人？皇太极、多尔衮、孝庄，他们之间的关系究竟有着怎样微妙的玄机？敬请关注《正说多尔衮》。